追根究底，都是我的错。若当初我坚决拒绝纳她为妾，没有故意去试探她，或许她就不会丢了性命。侯爷，无人能未卜先知，这不能怪你。我对他们没有爱意，却因为各种原因将他们纳进门，造成一桩桩的悲剧。这一切也不是您能做选择的，感情的事本就无法勉强，但我相信侯爷已经尽力去照顾他们了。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好好安葬她。侯爷放心，我会让人好好料理秦姨娘的丧事，她已放下执念，也定能安息了。侯爷，您觉得靖远侯会相信秦姨娘给的消息吗？信与不信，他也不会再信任王九保。王九保留不住了。虽说我们以他妻子为质，可合作这么多年，各取所需，他也不算亏呀。按理不会突然倒戈，若是徐令仪的离间之计，侯爷这般猜测，岂不是正中了他的下怀？朝廷有诏案也不是一两日了。王九保，他深知接受诏案凶险难料，必定不会轻易应允。可是眼下沈娘母子恐怕已经被徐令仪接到王九保身边，即便是徐令仪的离间之计，我也不得不防啊。先下手为强，总好过处处被动。王九保要是想保全自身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投靠朝廷。想来侯爷也有安排。我已派人前往福建，提醒王九保做好防范。林伯也有暗处协助，断不会让靖远侯得手。哎，冬青，你来干什么？簪子绣好了吗？我不是说了要完好如初吗？这个簪子裂痕这么明显，你分明就是没有诚意。冬青，这簪子上的裂缝是我造成的，但是我心里的这个裂痕是你造成的。这么没羞没臊的话你也说得出口啊？冬青，你不要再折磨我了，嫁给我吧。这簪子上的裂痕，
我用后面一生去补，好不好？你真的想让我嫁给你啊？当然想了。除了你以外，我不会再想娶第二个女子。要不然，我就当和尚去。谁让你当和尚了？那你这就是答应了。我可没说答应啊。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不害臊？这算什么？为了你，我连命都可以不要。你不要胡说八道。哼，天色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这个好。夫人，我要启程去福建了。走之前有一件事儿一直挂在心上，我若是不说出来，我走的也不安心。我想求娶冬青为妻。冬青，你可愿意？啊，看来冬青是不愿意。我看便算了吧。夫人，我没有，我愿意。哎呀，女大不中留，那我便答应了吧。谢谢夫人。谢谢夫人。日后一定要对冬青好好的。凌波就要去福建了，今日我给你假，你好好给他饯个行。是夫人。去吧。你说啊，要不是我出门不便，哪能留意我们家还有这么好的景致呢？都看许久了，先进去歇会儿。如今你身子重了，不宜久站。走，进去吧。来，来，尝尝这碗羊奶山药羹如何？咱们家又不富裕，这孩子出生以后呀，开销更大。你又花钱买这奢侈的东西。这羊奶是一早11娘差人送来的，这山药值不了几个钱。你若是喜欢，咱们家也吃得起的。我去去就回。啊。老爷，怎么？可是银钱快花完了？怕是维持不了几日了。夫人的3餐都是按照您吩咐的准备，这眼下夫人又快要生了，花销支出就难免多了些。农庄未到收获时节，一直是出不济，竟然没想到一时周转不开。要不，我去徐家找十一姑奶奶再借些银子。长贫难顾，总是依靠徐家和罗家，也不是长久之计。这怪物，百无一用是书生。
这些银子你先拿着。这件事千万不要让太太知道，免得她操心。太太喜欢吃什么，尽管给她买。银子我会想办法拿回来的。行，来看看。哎，钱兄，哎，志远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正要去你家找你呢。找我啊？找我有什么事？大好事儿，你要转运了。哎，咱这样，我请客，咱一边喝酒一边聊，怎么样？好久不见。请，请。前几天我一个兄长刚刚从南边回来，说在南方呢有几个老相识，要做绣品的生意，需要大量的绣品。我之前得知钱兄家有个亲戚在做绣坊，得知这个消息之后，我便立刻与你来见面了。确有此事，我家七妹与人合开一家绣坊。你看，这么近的关系，那就好办了呀。钱兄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这南方人做生意他是大气的很呐，只要这生意成了，那利润是相当可观的。只要多少分你一点，可就够你2年的开销了。真的？那是当然。那可真是个好机会。这机会可是不容错过呀！这种好机会是多少人抢着要的，宜早不宜晚。只要钱兄现在能拿定主意，我这就回去跟家兄将此事定下。好，我今日就找我七妹商量此事。志远，只要2位同意，其余的事情我去打点。能把仙灵阁的生意开到南方，自然是个好消息啊。若真能做成这笔生意，不仅能扩大仙灵阁的名声，还能汇集更多的绣娘，又何乐而不为呢？只是目前仙灵阁规模不够，短时间内恐怕难以完成数量这么巨大的订单。咱们不是想着要扩大仙灵阁的规模吗？不如借此机会在余杭另开分店。我在那边有一些熟识的绣娘，可以请他们帮忙收拢民间手艺高超的绣娘。这样一来，做成这笔生意应该是不成问题的。这个办法好。那行，那就这样说定了。那就有劳吴姐夫周旋了。十一妹妹客气了。事不宜迟，我这就去找我那好友敲定此事。2位等我消息。吴姐夫慢走。快坐，十一娘。我吴姐眼下正是需要用银子的时候，若能做成这笔生意，也能缓解她现在的状况。难为你对自家姐妹如此上心，不过这事对仙灵阁来说也是一件极好的事。眼下要开始着手准备开分店的事，那这些日子可有的忙了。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再忙也是快乐的。是啊，我想着等把余杭的分店开起来，先把这笔生意做成，接着在更多的地方开更多的分店，把咱们仙灵阁的手艺都传出去，没准儿还能帮助更多的人呢。都老实点啊，听到没？别动！干什么呢啊？哎，坐下，干什么？爸，车内发现大量京师仙灵阁的绣品，还从他们身上搜到了仙灵阁的交易文书。立刻上报此事。是。福建承宣布政使司上报京师，查到京师仙灵阁
与海盗勾结走私，在海外私自贩卖绣品牟利，人证物证俱在。皇上闻言震怒，现已下令查抄仙灵阁，并将此案交予三法司彻查。阁老，这此中是否有什么误会？仙灵阁的运作模式我虽不了解，但我敢肯定，绝无和海盗有私通之事。阁老，仙灵阁乃永平侯夫人的产业，下官以为此事该让永平侯回避。阁老，走私滥行，则税收无资，犹如人无气血之本。如此误国误本之道，必须严惩。因此，皇上已经下旨拘捕仙灵阁的东家。永平侯事涉国本，绝不能徇私。进去，快点！谁是掌柜的？官爷，我是仙灵阁的东家，不知官爷所谓何事？哼，仙灵阁勾结海盗，走私绣品，你们有一个是一个，都跟我走。若有反抗，格杀勿论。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你们可知这是永平侯夫人的产业？永平侯夫人，她都自身难保了啊！带走！你们不能随便抓人呐！官爷，简师傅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官爷，简师傅，请吧。侯爷，是你。侯爷见谅，我等也是依令行事。他没伤着你吧？我没事，侯爷，我没有。我知道，相信我，有我在，我不会让你含冤受屈的。你们给我听好了，此案还尚未定论，若有人敢动我夫人分毫，侯爷，我等绝不敢伤害夫人。徐夫人，请吧。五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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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这么着急忙慌的？仙灵阁涉嫌勾结海盗、走私绣品，已经被查封了。什么？我刚去找秦志远，有人说他被破格推荐到福建了。投功名在身，按理不应如此，只怕是靖远侯借秦志远之手利用了我。快去徐家找侯爷，将前面押走。怎么回事啊？快去徐家找侯爷！快去徐家找侯爷！走，快去徐家找侯爷！快去啊！夫人，您没事吧？咱们该怎么办呀，夫人？徐家，去徐家。夫人，你小心点。那批被收缴的绣品，的确是钱明牵线促成的。可是他说了，是靖远侯一手设计，还借了他的同窗秦志远欺瞒于他。靖远侯，又是他！侯爷，魏国公到了。国公，情况怎么样了？我已经派人去看过，刑部手中的证据是仙灵阁的绣品和交易文书印件，人证是现场抓获的海盗，海盗证词证明
仙灵阁涉及走私，证据确凿。那圣上的态度呢？圣上怕是已经对你起疑，所以才命三司会审，一律严查。不过离三司会审还有一段时日，我们还有机会查明真相。那秦正远就是关键所在。可秦之远远在福建，只怕我们无法在会审之前找到他。福建我有人，我会让他们找到秦之远，哪怕是绑他，也要绑到京师来。都是我们的错，要不然也不至于着了别人的道。侯爷，他若不是为了我和孩子衣食无忧，他一介书生，怎么会去做生意啊？真不是有意为之。我知道，我一定会把他们救出来。放心。谢谢侯爷。老爷，这种暗无天日的日子，这11娘，她怎么受得了啊？她会不会在里面受到刑罚？我一想到这儿，我这心里呀，就憋得慌。母亲不要太过担心。我会设法去探望11娘。夫人到底是何居心？永平侯，李大人，我想进去看望我家夫人，还望你通融一下。不是本官不通情理，只是此案牵涉到永平侯，还请侯爷三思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不为难李大人。但还请李大人在审查此案时，要一如既往的秉公执法，明辨是非。我刑部办案一向如此，永平侯不必担心。冤枉！冤枉！快走！快点！进去！也不知吴姐夫和其他绣娘被关在什么地方，是我连累了你们。这不是你的错，不必太在意，定是哪里出了差错。我们仙灵阁一向不做违律之事，只要把它查清楚了，定会没事的。只怕这次没这么简单。众人皆知我是仙灵阁东家，若无确凿证据，他们怎敢如此行事？那你的意思是，只怕这笔生意
就是针对我，针对徐家而设计的一个阴谋。难道？师父，若他们问起你，你就说此事由我一人经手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尚书大人提审，你出来。记住我说的话。十一娘，十一娘，徐罗氏，仙灵阁将绣品走私往海外，究竟是谁的主意？可是受了徐令仪的指使。我已说过，我做的是正当交易，并未走私。我家侯爷更未参与过仙灵阁的任何事情。倒是大人，非得给侯爷安一个这样的罪名，不知是何用意啊？大胆，在走私船上搜到你们仙灵阁的绣品，还有海匪证明是经由钱明与你做的交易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敢狡辩？你是永平侯夫人，此事永平侯又岂能撇清干系？还不快从实招来！这是有人蓄意陷害，还请大人明察。一派胡言！靖远侯来了。您怎么得空到这儿来了？审出来了吗？李大人若是有为难之处，那就不必多言了。李某不敢。侯爷当年在福建救过我命，我不是忘恩负义之徒，只是案子遇到难处了。虽然人证物证俱在，可这徐罗氏一口咬定是被陷害，拒不认罪。以李大人之见，走私这么大的事情，他区区一个妇道人家，他能做得到吗？正如侯爷所想，若走私一事为真，断不可能是他所能为，很大可能是永平侯在掌控全局。以往以为他胸怀社稷，对他设有几分敬重。若他为一己私利，祸乱朝纲，本官必会铲除这奸佞。徐令仪深受皇上倚重，此次若撬不开徐罗氏的嘴，坐实不了徐令仪的罪名，那往后谁敢担保皇上不对他网开一面呢？侯爷请放心，不管为公为私，本官都会全力以赴。好，我要的就是你这种克己奉公的精神。把另一个给我带出来。十一娘，你们有什么话跟我说就好了，跟我师父没关系。十一娘，师父，师父。走私乃重罪，若你能老实交代，或许还能从轻发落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仙灵阁参与走私一事，是否受徐令仪指使？我已经说过了，这桩买卖，仙灵阁是卖给正当商人，其余的我一概不知情。那从海盗那里搜来的交易文书又作何解释？那上面分明有仙灵阁的印章。这笔买卖是我亲自经手，跟永平侯还有徐夫人没有半点关系。明明是你和徐罗氏共同的买卖，
你敢说与他们没有关系？何况你一个女人，又如何与海盗联系上的？事已至此，还不知悔改？大人，你看这……拖下去，改日再审。是。师傅，师傅，他们怎么把你打成这样？都怪我，是我连累了你，是我对不住你。石灵，别这么说。师父这一生孤苦伶仃，因为有你，才给我添了许多欢乐。也是因为你，才让我那不切实际的心愿有了被实现的可能。对于你，我心里全是感激。师父别说了，你歇会儿。你放心，我已经说了，此桩生意由我一人所为，与你，师父，与你无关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不是说好了你什么都不知道的吗？傻孩子，在师父心里，你不光是徒弟，更是师父的亲人。我怎么能眼睁睁地看着你身陷囹圄？你要好好的活下去，把这门手艺传承下去，才能帮助更多的人。我会的，我会的。师父，你坚持住，仙灵阁不能没有你，我也不能没有你，你一定要坚持住啊！师父，师父。哎，听说了没？仙灵阁居然被查封了，那可是永平侯夫人的店，谁那么大胆子呀？听说是和海盗勾结走私，连永平侯夫人都被刑部给抓走了。是吗？是啊，怪不得最近到处风言风语的，说永平侯夫人出事了。可不是。放开我！说，我夫君是不是欧燕行和徐令仪杀害的？说呀！少爷，不好了，琥珀姑娘被少夫人抓回来了，人在哪儿？拆房。还不开口是吗？你若再不开口，你漂亮的脸蛋可就保不住了。拦住他！我知道你们是大哥的人，但我劝你们想清楚，这个欧家的未来到底是谁的？日后若是再有人敢为难琥珀，定不轻饶。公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快起来！公子，如今夫人身陷囹圄，您清楚她的为人，她一定是被人陷害的。求求公子救救夫人吧！我怎会不知十一娘被人陷害？我刚还特意打听了此事，如今是人证物证俱在。想要帮十一娘脱罪，我们可得好好想想办法才行。夫人平时并未与人结怨，所以我想此事极可能是您父亲布的局。
公子，如今恐怕只有您才能救夫人了。不可能，公子，不会是他的。我知道您很为难，可无论是走私还是勾结海盗，都是杀头的重罪。我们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夫人去送死啊！你放心，此事若真是我父亲所为，我定不会坐视不理。阁老明鉴，此案是有人精心布局，故意构陷，目的是想通过仙灵阁来构陷徐家。此案人证物证俱在，可谓铁证如山。即便如你所言，尊夫人是被人陷害，含冤受屈，可没有证据，你又如何能让皇上和百官相信？灵仪啊，你一向是忠君爱民，为官清廉，我相信此案定与你无关。阁老明鉴，此案布局精密，要找到对方的漏洞的确不易，但是阴谋必有破绽。只要皇上和陈阁老能给我时间，我定能找到证据，还仙灵阁和那人的清白。沿海一带匪徒海盗猖獗，令皇上烦心不已，这才有了招安一策。皇上将此事交由你负责，虽未明言，但要消除匪患，皇上越来越偏向于打开海禁。开海禁一事，若能有陈阁老和皇上的支持，自然是再好不过。但打开海禁关乎组织，是不是会有人力排众议去推动？你是最合适的人选。可眼下尊夫人一旦获罪，侯爷，江思玉派人传来口信，简师傅在狱中受了重刑，伤势很严重。分明是屈打成招。夫人呢？夫人怎么样？李大人并未对夫人用刑，江思玉也受侯爷之托暗中帮扶，夫人暂时平安。托江思玉
给简师傅带些药进去。是，侯爷。侯爷，还有一事，福建的人回信了。人找到了。我们的人赶到之时，秦志远已意外死亡。看来靖远侯早有准备。这是唐叔的字迹。怎么可能？我就是让你看的。原来是父亲利用了唐叔的直觉，掌控大半福建的军队。原来勾结海盗走私的人是你，诬陷仙灵阁走私的人也是你。没错。为什么？唯有与你唐叔联合，才能将福建军务和海上走私的风口利益掌控在手里。如此，我们才能有资本巩固自己的权势，才能在朝中立不败之地。所以父亲才如此坚决地反对开海禁。这海禁一事啊，那是有关我欧家的生存之大计。我绝不能让徐令仪得逞。他想亡我欧家，那我就要诛杀他。可是父亲，你想过没有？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你这是把欧家推入万丈深渊。若你执意这么想，你大可以拿着这封密件去告发我，那么徐家便会平安无虞。我和你堂叔
儿子，你是欧家的血脉，只有欧家才能值得你真心去付出，才能值得你用生命去守护。师父，对不起，我要让你失望了。吃饭了。去告诉尚书大人，我要见欧家二公子欧彦行，有什么话我只对他一人说。侯爷，告诉李尚书，让彦行去吧。我相信，他已经知道如何选择了。是。尚书大人有令，牢门不能打开。公子有什么话就在门口说吧。师娘，欧公子，简师傅他还好吗？师父受了很重的外伤，虽然侯爷托人送了伤药进来，但这个地方阴暗潮湿，实在不宜养伤。他一直昏迷未醒，都是我连累了他。不，这都是我父亲做的孽。欧公子，徐家现在如何了？徐家的情况应该也不是很好。我父亲连同乔家和诸位大臣上书弹劾永平侯。依公子所看，这个案子还有转机吗？事已至此，你若还拿我当朋友，就尽管告诉我。就算是死，也让我死得明明白白啊！我也拿大理寺卿有些交情。大理寺卿为官清正，他告知我，此案证据确凿，若无有力证据证明你无辜，下次3、4会审就能定案。而那刑部尚书是主审，他一直坚信永平侯与此案有关。若仙灵阁和我被定罪，将会如何？虽然仙灵阁的主事是简师傅，可一切证据都指向你。若你被定罪，你是主犯，难逃一死，也必然会牵连徐家。永平侯即便功勋显赫，也难逃言官的口诛笔伐。师姨娘，我有愧于你。
欧公子，可否帮我一个忙？当然，师娘，你是值得我信任的朋友，只要能帮到你的，我定会全力以赴。陈阁老，怎么办？夫人真的要这么做吗？徐夫人坚持如此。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不认罪？诸位大人明鉴，我和仙灵阁从未参与过走私，证据确凿，岂能容你狡辩？我再问你，你如何与海盗取得联系？是谁在你背后授意？你不说，自然有人来说。来人，带人章。堂下何人？美女是仙灵阁的秀娘，张氏。秀娘张氏，且把你的所见所闻如实招来。美女在仙灵阁的时候，见到永平侯时常出入仙灵阁，仙灵阁的诸多生意，她也有参与。这次的绣品走私一事，也是永平侯主使的。张姐姐，你怎么能撒谎呢？他们是不是逼你？许乐氏，你若再不知收敛，休怪本官用刑。阁老，两位大人也听见了，本官提议彻查永平侯和徐家，以明真相。李大人，仅依据一人之词便下此定论，是否太草率了？永平侯既与此案有关，不如咱们先听听。
大人，我有此案重要政务。堂下何人？给我轰出去！慢着，不如我们就看看究竟是何政务。呈上。大人，这是我和永平侯的和离书。师娘，公堂之上，休得胡言！你何时与永平侯和离？不过是想趁机将永平侯撇清干系。徐罗氏，你此言是何意？这位大人，和离书当然就是和离了。也就是说，我罗十一娘如今已不再是徐罗氏，上面有永平侯的签押和手印。大人若是不信，仔细看便是。另外几本是仙灵阁的账本，每笔银钱来源、每笔交易都记录得清清楚楚。仙灵阁是我个人私产，我和他合离以后，那仙灵阁跟他就更无关系了。各位大人，这和离书是个误会，不得算数。如何算不得数？签押手印皆在，岂是儿戏？师娘，徐大人的签押我识得，此和离书的签押确实为徐大人所有，而另一个签押和账簿，徐罗氏的签押一致，这个和离书当属有效。师娘，我们是夫妻，我可以和你一起承担，你为什么不行？我们不再是夫妻，请你以后不要说这样的话。禀告各位大人，账簿均已核实，仙灵阁和徐家并无银钱往来。这些东西确定没有造假？回大人，账目清晰明了，和离书也确有双方签押手印。由此已可证明，永平侯与仙灵阁走私一案无关。此事，本官必当禀告皇上。朝廷重臣不容污蔑。说的没错。仙灵阁走私一案，罗十一娘身为本案主使，参与走私，罪孽深重，理应3日后处斩。待禀明圣上，恭请圣裁。知道，等我回去，我把再拖下去，会有更多仙灵阁的人做出不利于侯爷的政策，到时候就真的害了你，真的害了徐家。你觉得我就会因此而牺牲你吗？两害相交，聚其情。
侯爷。你知道我现在最后悔的事是什么吗？我真不应该自以为是，留下那份和离书。那不是侯爷自以为是，那是侯爷坚信不会再让我受到伤害，是我辜负了侯爷的心意。徐灵仪，嫁给你，我此生无悔。侯爷，时间到了。侯爷，师父那边还望侯爷多多照顾。走吧。错怪了十一娘，是我们徐家连累了她。可她一直是一个孝顺的孩子，从她进到徐家的那一刻起，我用条条框框的家规来约束她，让她吃尽了苦头。可到徐家危难临头之时，她却挺身而出，凭着自己的性命来保护徐家。这么好的儿媳妇，在我身边，我却没有好好的珍惜她。她要是为了徐家断送我怎么对得起徐家的列祖列宗啊？娘，令仪啊，不是还有3日的期限吗？赶紧想办法，赶紧想出办法救出十一娘啊！我要去求见皇上。我和你同去，好歹我还是个2品诰命。母亲，十一娘为了徐家，把生死置之度外，我为她跪求皇恩，就算折了我这把老骨头，又算得了什么？阁老，永平侯，这是何苦啊？皇上方才相信你并未参与走私，你如此一闹，岂不又惹皇上猜疑？速速离去，莫将事情闹大了。阁老，十一娘为了保全我而牺牲了。
皇上口谕，应永平侯所请，现将罗氏姨娘刑期宽延1个月。1个月后，永平侯如果没有找到证据，罗氏姨娘仍交刑部处置，永平侯承受欺君之罪。钦此。谢皇上圣恩。谢皇上圣恩。侯爷，侯爷，幸不辱命，终护得王九保平安。来。你现在又假惺惺的来救我，